亲问不知何处寻，觅采访之在此间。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视频。自从达尔文在《物种起源》一书中首次提出进化论的完整观点以后，人们对人类的起源就逐渐有了一个普遍的认知，即人类是由数百万年以前的南方古猿经过一系列的演变进化而来。可有关真理的认知之路总是归坎坷的。在进化论刚刚出现的时候，由于与宗教的神创论相冲突，因此宗教一直极力限制进化论的宣扬。时至今日，尽管神创论已经被完全否定，但新的理论却再次对进化论发起挑战。西方神学地球或许并不是人类起源的起点，而是人类文明的终点。仅在金星之上就有2万多座世亲金字塔，这足以说明人类或许是从其他的星球迁移过来的。那么有关于史前金字塔的说法究竟是真是假？地球又是否会是我们人类文明的终点呢？金星探索历史，关于这两个问题，其实最简单的思考方向便是判断金星上面的金字塔是否真的存在，以及就目前地球的发展状况来看，是否真的会走到文明的终点。首先是金星上所谓的史前文明，这一切还要从上个世纪60、70年代苏美两国在太空领域上的竞争开始说起。了解苏美太空竞争的人都知道，在苏美两国的竞争之中，苏联取得了人类历史上第一颗人造卫星成功发射，以及第一次载人航天成功飞行的伟大成就，而美国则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将宇航员送上月球的国家。可很少有人知道，其实在太空竞争之中，美苏两国还在另外两个星球的探索上面展开了竞争，金星与火星。在美苏两国看来，随着世界各国的发展，无论时间长短，越来越多的国家登上月球几乎是可以预料的。加上月球本就没有太多的资源可以利用，所以减小对月球的探索力度本就是十分合理的一件事情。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对其他地外行星的探索自然就会放在相应的太空计划之中。只不过就当年美苏两国做出的决定来看，美国选择了对金星展开探索，而苏联则是对金星展开的探索。因此我们在了解金星的时候，只需要寻找苏联方面遗留的信息即可。其次，有关于金星之上存在史前金字塔的说法，其实就当前各国的科学观测报告之中并没有给出任何证据来进行证明。由此可知，这种说法纯粹就是无稽之谈。而在金星的相关探测之中，前苏联科学家们唯一发现的就是这里根本不可能适合人类生存，甚至不适合任何生物生存。金星的环境之所以会做出这样的结论，主要原因就是在于金星的环境实在是太过恶劣。根据苏联在1984年12月21号发射的维加2号的回归信息来看，金星的基本大气压为91倍。金星的基本气压为91倍地球标准的大气压，如果是换算到地球环境之上，那就相当于是海底深处至少900米左右的压强。人类想要在这样的压强下生活根本就不现实。除此之外，维加2号还发现金星的地表温度高达463度。对于这个温度，相信所有人都明白这是一个什么概念。要知道，即使我们平时炒菜时的油温热度顶多也才200度左右，人类想要在这个温度下生活确实有些痴心妄想。值得一提的是，别说是人类了，即使是经过各种坚固材料的加强以后，维加2号也仅仅只是工作了56分钟便彻底与地球断开了连接。可想而知，所谓的史前文明想要在这样的环境之中生存根本就不现实。维加2号最重要的是在金星之上极其恶劣的酸雨环境以及大气层中各种各样的毒性气体，更是会给人带来致命的威胁。所以即便是到了今天，世界各国几乎已经放弃了对金星的观测想法，转而开始研究太阳系之中的其他行星。或许有人会想，是否在数千万年前或者数亿年前，金星的环境并非如此恶劣，在这种情况下文明自然会有可能出现在金星之上。
而随着时间的推移以及环境的恶化之后，金星人民便逐渐迁移到了地球上生活。这样的想法其实不无道理，毕竟有关于亿万年前的事情或者环境，谁也没有办法下定论。有关于这一点，其实验证的答案也十分简单，那就是从我们人类文明的发展历史来推测金星即可。倘若在人类文明之中并没有出现某一段时间极其意外的高速发展，那么这样的说法自然不攻自破。重新回到进化论的观点来看，人类从南方古猿进化为原始人类之后，先后经历了能人、直立人、智人等多个阶段。以当前世界各国科学家所发现的原始人类化石来看，这几个阶段都是能够得到证明的。而第二个阶段，即原始人建立了部落文明之后，逐渐由部落文明发展出更加复杂的社会体系结构，这同样可以从世界各国的历史之中寻找到相应的答案。有关于这一切，诸多历史资料也能够震惊，人类社会文明体系曾经确实经历了从简单到复杂的发展过程。最后也就是第三阶段，古文明的出现阶段，在这个阶段上，中国便是最好的证明。当华夏文明出现以后，从部落到集权，从集权再到国家的发展状态，时至今日，中国文明从来没有断绝，中国的历史记载也从来没有断绝。正因如此，在这个阶段之中，就更不可能有外星文明出现，便干扰地球文明的可能性。由此可见，有关曾经金星史前文明的存在且影响到地球的说法完全站不住脚。地球人类文明的终点，金星史前文明或者说所谓的史前金字塔的说法被攻破以后，我们便可以思考到第二个问题，地球究竟是否是人类文明的终点。其实关于这一点，如果说曾经确实有这样的可能，那么现如今这个时代，随着人类科技文明的进步，这样的可能性已经变得越来越小。了解人类发展历史的人都知道，人类文明真正取得突破性的进展，一般会从第一次工业革命以及第二次工业革命开始进行计算。经过两次工业革命之后，人类在各个领域上面的发展终于取得了巨大的突破。可与此同时，人类也犯下了一个致命的错误，对资源的随意消耗以及对环境问题的不加重视，地球环境正在变得越来越恶劣。触目惊心的环境污染，尤其是以上个世纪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之后，各国为追求发展而大力开发自然资源为例，地球环境甚至已经到了岌岌可危的地步。在这样的情况下，人类如果没有加以制止和改变，那么人类文明随时都有可能退出地球的历史舞台。可好在当环境越来越恶劣时，世界各国都已经清楚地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尤其是21世纪以来，世界绝大多数国家都开始遵循可持续发展的基本原则。在这种思想的影响下，地球环境正在逐步好转，因此有关于地球是人类文明终点的说法其实也只不过是一种猜测而已。只要人类坚持保护环境，在保护地球环境不受影响的情况下发展，那么地球也自然不会是人类文明的终点。而在经过许多年的发展推移之后，当人类能够真正做到星际移民时，人类文明的长度也必将得到再一次的延长。到了那个时候，谁还能判断人类文明的终点究竟又会在哪一个星球？在这一点上，对于全体人类的智慧潜力和创造潜力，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充满信心才对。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下期咱们不见不散。